大哥，哎，你这儿是不是放钓啊？是的，我这是钓场嘛。哦，我听说你这里头的青鱼蛮大耶。那是的，蛮大，大的40-50斤。这么大？对，但是气温高的我估计要难搞。难搞啊？对。啊，那搞不成。我找你玩一下鲢鳙嘛。鲢鳙啊？对，我的鲢鳙一大的20-30斤的。关键鲢鳙我不会钓，也没怎么钓过。试一下嘛，试一下。那你鲢鳙怎么收费的？1000。1000块钱？对，1000。怎么收这么高啊？啊，我这里大呀。这鲢鳙我真的钓的也不怎么好，也没玩过鲢鳙。来都来了，那得试一下嘛，试一下。唉，算了，太贵了。那你不中，我给你打个折。打个折啊？对。那怎么收费？半天给你搞500。半天500？对。这没搞过。哎，要不这样？你说。我试3个小时。试3个小时。哎，给你搞300块钱。可以。这么爽快？对。来，我扫。好的。那我钓的鱼都可以拿走吧？统统拿走。这么爽快？对，我这儿没事，多的就是鱼。好，那谢谢老板，我去钓了啊。好。哎，玩。好。今天我们来到了湖北随州的山体水库，主要想钓这里面的大鲢鳙。看到没有？想不想吃鹅？想。看我的，走。兄弟，你把你的竿儿当线走搞几十斤了？怎么了？你这大的多啊！你那个的杆子搞淡了。那没问题。好，你没问题。这个没问题，这个你不用操心。好。鱼大好啊，我就喜欢钓大鱼。今天把我大舞台邓老师的秘密配方拿出来，来，4杯的1袋，这个颗粒稍微粗一点，主要是让它的状态更加持久。3.4杯的水，差不多。迅速搅拌。看一下我今天找的这个地方，挨这个水库的这个大坝，这个地方水肯定深，而且那边我看都是钓翘嘴的，这边就比较安静，肯定是出大鱼的好地方。这几个大鹅蛋下去，我相信这个大鲢鳙很快它就来了。走你！漂子立起来我就抽。哎，感觉有晃的动作了。往下的阴，哎，哇塞，感觉鱼进了窝子了。刚才浮漂明显有动作，那鱼就来了。但是这个时候就不能把饵料捏太大了，这个时候捏个差不多的小鸡蛋，土鸡蛋这么大就可以了。这有可能第一竿下去就可以搞一个。来了！哇，真的不小啊！哇，你不是说都是大的吗？小卡拉蜜，是靠你们。小卡拉蜜，这是个前菜，估计也就是4斤左右的一个胖头。快一点，来了！前菜是个小卡拉蜜，这个老板说10几斤、20几斤的多得很。但是每次都是老板的嘴骗人的鬼。再来，鱼不大的话，我们就按数量来。来了，又来了，这条是不是大的嘞？这条是大的，哇！看你的手艺不咋地呀。手艺是吧？对，是不行。我说我不怎么会钓嘛，你也不相信。Nice， 这条鱼跑得好啊！老板反正说我的水平不咋地，等一会儿我就让他见识一下我的水平怎么样。
反正我现在下去都有动作，他一走，我放得更开一些。走，来，我不小，抢超，感觉啊，上面全部是小卡拉米，我稍微钓深一点。来了，这应该是个大的，稳着。我现在不嘚瑟了，钓深了就是大的。哇塞，慢一点。刚说它劲儿不大，这样一条，哇，发力了！来了！没事。动到了紫线，进去了没有？老板过来了，老板，你也敢搞啊？你让王二稳来钓你的鲢鳙。这条多少斤？估计15斤应该有。有15、16斤。搞快点！窝子里的鱼越来越多了，这个时候我们要抓紧时间，争取在半个小时以内上岸解决战斗。来，幸亏今天有个黄哥帮忙。抢超。这小的肯定抢超着。哎，又来一个。来了，这是不是大的？来，这应该是大的。怎么又像是小卡拉米呢？现在是最主要的时间。咦，这个还可以。可以。看一下，这条估计7斤儿。走你！哎，合不了。哇，白鲢，不小吗？哎呀，可以，这是一条白鲢，白鲢不值钱呐，但是这过瘾呐，真的过瘾。老板，你这鱼估计没喂过吧？饿得很呐，我感觉口倒挺多，鱼也挺快，但是我想钓大的，真的有大的，我跑的那条都是有20斤。哎，再钓深一点，钓3节竿，再试一下。来了，看有没有20斤啊？有20斤一条，潘老板。这条真的大，起来！哇，这老板真的没骗我呀，说有大的，我以为都是小卡拉米。这条大，这条真的大。这条有可能一条把老板给盘了。好大个嘴！哎，抢到了！这个哇，15斤，哇，这个可以！哇塞！来了！这个老板走了以后，这个鱼要快很多。来，好，来了，金黄色的小卡拉米，再来一个。
来了。老板睡觉去了，真的哟。时间到了。时间到了吗？对。好，到了。你会不会鱼啊？不存在会鱼。不存在会鱼啊。对。Nice。也没多少，我看一下。我提这个。来。哎呦，我靠！哇，这我要这么多！我操！哇，这真的100多斤。1、2、3，哎呦哇！这都100多斤啊！啊！这不行，你钓这么多100多斤呢？玩不起吗？不是玩不起啊！我跟你说，你说你不会钓，钓100多斤啊！那怎么搞？我操，那怎么搞？这个我钓费退你，你把鱼给我倒里面。也是的，我不知道你是让他钓这个，你让他钓这个，你肯定亏死。他来说他搞不住啊！这个确实有点太多，人家亏死了。嗯，你这样搞100多斤，你看你这样，我转个弯。300块钱，钓这么多，不是，我亏死了。老板，他也说实话钓了3个小时，也这么晒这么热，你这样，你不是经常盘这个就是盘鸡盘鹅的？你看那个老板这儿有那个鹅，你一会儿不行的话，这样钓费他也不容易，老板也不容易，你把钓费退给他，然后这个鱼你给他放了，然后咱们去抓一只鹅，行不行？抓鹅呀！你这人家这搞了半天，人家总得，是不是啊？人家总得捞点什么东西嘛，你不能说白白的让人家放了。到了啊！放了啊！啊，我们放了。回去。哇，有150斤，我感觉。没150没有。黄哥，铁哥炖大鹅。铁哥炖大鹅。这老板不会说你是我的托吧？不会，你对得起他了。你这个给他盘的已经。你从前面走，哎，我后面抄。行。铁哥炖大鹅。哎，鹅嘞？鹅在那儿。黄哥，来，你在后面，你过去从后面走。赶过来了，你赶过来，在哪里？在这儿。哇，这就搞出来！哇，完了，那个狗在叫。你看那个狗，它2个是伙伴，走，知道吧？老板，要不要一起吃鹅去？对，啊，随州大排档，哎，一起吃鹅，大排档。